今天又是大家很爱的特产天，但今天这个特产有几个不太好买，先跟大家道歉了，因为我有的找的都是代购，代购就意味着它本身挺便宜，但是它就会变得很贵。首先第一个，你们可能更要打我了，这个代购都买不着，它就叫中山大厦青团，这是我的朋友买的，我敢说我已经是青团界的佼佼者了，啥样的青团，各地的青团我都尝了个遍。总结，青团还是老字号好吃。这个中山大厦就南京的，去南京旅游可以顺便买，我觉得比许阿姨还要好吃，但好像上午就会卖完，所以得早点去。它里面这个馅儿太好吃了，我打算复刻一下，看看自己在家能不能做成。下面一个也是的代购老回回小吃的驴打滚儿、糖火烧什么的。以前在北京的时候，每周都要吃老回回的驴打滚。牛街的也好吃，但牛街离我太远了。驴打滚的糯是不拉丝的糯，主要就是红豆馅为主，外面再裹上浓郁的粉粉。如果我们要在网上买那种工厂出来的驴打滚，都不好吃，都太甜了。所以想吃好吃的，只推荐这种，或者是去旅游的时候吃吧。可惜糖火烧凉了不好吃了。在这儿我要推荐一个火锅店里的糖饼，就它好吃到令人发指、丧心病狂。就是新惊喜这个火锅店，涮肉肯定是没聚宝源好吃啊，但也不难吃啊，主要是这个对，这个都太好吃。然后我们来到温州特产金恩繁体猪油渣，他家有好几个包装，只有这个铝的好吃，个人口味。就我感觉别的包装什么塑料袋啊、什么透明袋都没有这个铝袋的好吃。它跟咱们自己在家拿肉炸出来的猪油渣的区别就是它又硬又软又酥，一口下去它的口感非常的复合。我觉得它的制作工艺应该是分成好几份的那个渣，有软的有硬的，然后再把它们一样取一点，再压成饼。这个牙口不好的慎重啊，看我吃的呲牙咧嘴的，但我真的很爱。依然啊，一般特产类的配料都很优秀，没有什么添加剂。然后是一个简直是新大陆的粤西锅巴，安徽的，我从来没有吃过这个口感的锅巴，它就像是刚从锅里烙出来的锅巴一样，它整个很厚很酥，然后也很硬。它不像现在什么蟹黄锅巴呀，或很多受欢迎的锅巴那么好嚼那么酥，它是酥中带着硬，就感觉会塞到你牙缝里，然后很健康啊，就是很健康的味道。吃第一口没有觉得很好吃，但是忍不住一口接一口，然后你越吃越上头。我觉得它应该泡在海鲜饭里，应该也好吃，就是它又可以当主食，又可以当零食。我觉得确实还蛮不错的，也是粉丝推荐的。这个39两档，但他家评价我看很多人都觉得太硬了啊，嚼不动，不好吃。我觉得特产也还是挺挑口味的，一方水土养一方人嘛，当地人肯定都很喜欢自己从小吃到大的食物，那外地人吃的时候呢，可能就会觉得不好吃。然后也是粉丝推荐的玉兰鸭脖，这也是我第二次买了。我第一次买的时候真的很好吃，就调味刚刚好，辣度也够，然后很香，肉也多。但这次我第二次买就发现它特别干巴，然后都没有啥肉，然后根本就咬不动。你看这个还没吃呢，它这个鸭子怎么饿瘦了这么多呀？感觉这个品控还是有待提高啊。这次买的这一袋几乎都不怎么能吃，就使劲啃使劲嘬，就感觉满嘴调料都吃不着肉。哎呀，这次有点小失望嘞。